大家好，我係港澳交通頻道，今日繼續返嚟交通預報呢個系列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。2026年3月中，衛生局局長羅奕龍喺公開場合中提到，4月中將增前來往山頂醫院同協和醫院嘅點對點巴士服務。喺5月4日開設臨時免費接駁巴士來往山頂醫院急診大樓同澳門協和醫院。往協和醫院班次為7點30分、9點30分、12點30分、14點30分；往山頂醫院班次為11點30分、13點30分、16點30分、18點30分。5月11日起，3X 總站由關閘廣場改為城市日大馬路永利，經先德麗街、亞馬那前地之後沿線行駛。關閘廣場方面，朝早班次停靠發財車嘅位置，而晏晝班次就停喺59嗰個位。此次調整，城市日大馬路成為了全新地牌。頭先講到，除咗3X 縮短到城市日之外，仲有25X 變成循環線，起點為蝴蝶谷大馬路總站，而循環點為關閘廣場。停靠位置方面，朝早班次同3X 同一個位。晏晝班次同30X 同一個位。除咗頭先嗰兩條路線嘅改動之外，仲有51X 同 AP1X 合併改為51B， 並延長到新城嘅區，起點站為蝴蝶谷大馬路總站，循環點為關閘廣場。喺兩條路線原有嘅基礎下，新增連貫公路威尼斯人氹仔嘉樂庇馬路、湖畔大廈、東啟大廈、東城大廈、泰安大馬路、機場倉庫位、龍梅科大醫院。而服務時間方面，星期一至6強制性假日除外06點正、10點正、15點正、20點正。2026年5月9日，一架 Rosa 車號為1093喺夜晚8點幾抵達媽閣交通樞紐後，正式結束佢喺澳門10年嘅任務。而喺第二日，1089、1000、094亦都冇出車。2017年25取消途經黑沙海灘，引起全城反對，於是新福利就新增15噸，喺每年暑假嘅時候營運。而喺今年嘅5月16號至11月1號，15噸恢復營運，但同以往唔同嘅係，今年為全線小巴，導致輪椅乘客需要乘搭21同26去黑沙海灘。5月17日，新福利安排一部 KLQ 6756 GAF 車隊編號為 H610 行駛103，而呢次亦都係新城嘅區增設巴士服務以嚟首次出現有障礙服務。而喺5月24號，派出咗另外一架牛角包小巴，車號為 H625。講完巴士之後，我哋嚟講下好多個月都冇講過嘅輕軌。近年輕軌客量已經較通車時大增，未來延伸關閘後，將成為重要公共交通工具。各間博企亦先後興建連接通道接駁輕軌站，藉此方便旅客往返。當中，威尼斯人連接路氹西站的通道已經建成，至此，路氹區除澳娛綜合及銀河外，都已興建天橋通道，或以纜車方式無縫連接輕軌站。澳門輕軌公司日前公布咗2025年度嘅營業報告，數據顯示全年總收入達6.86億元，扣除支出後稅前結餘為4220萬元，但背後嘅收入結構卻顯得極唔平衡。收入方面，喺6.86億嘅總收入中，政府俾嘅財政援助達6億，佔87.46%，而乘車票務收入僅4321萬，佔6.29%，僅比銀行利息所獲的3479萬，佔5.07%多啲。至於載客數據方面，2025年全年載客962萬人次，比前一年多79%。當中橫琴絕對係一站獨大，客量達369萬，佔38.36%，而最多乘客往返嘅車站組合係橫琴科大。咁今集嘅交通日報就到此結束。如果鍾意我哋嘅影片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